掉氧气管了吗？这是哪儿？娘！啊，娘！你没事吧？大嫂，不是我说你，你怎么敢对娘动手的？娘要是真出了什么意外，到时候怎么跟大哥交代？我没有。还有你婉云，你都多大了？你都鸡鸡了，能不能懂点事？为我们这一大家子考虑考虑。你闭嘴！大嫂，你不能再为我背上不孝的名声了。我去！娘，笑我呢？我愿意嫁给王大人做妾。不可以！婉云，嫁给王大人做妾，我这是传到老睡前听的那个小说，还成了小说中那个同名同姓、臭名远扬的侯府老太。我去！让我回忆一下，原书剧情是什么来着？贵妃，大胆，竟敢在朕的面前伤害朕的妃子！原主本是侯府老夫人，仗着救了先皇去世的侯爷，骄奢淫逸，为非作歹，在秋日宴会上害贵妃小产，被新皇降罪，削爵成了白身。侯府的家业更是全部被抄。没几日，原主卖女侯荣将小女儿赵婉云送给了50多岁的王大人做妾。赵婉云被王大人带走的第一晚，就不堪受辱，上吊身亡。天杀的！这个恶毒老太太太不是个东西了吧？连自己亲生女儿都不放过。娘，你莫不是摔坏脑子了？你傻，老娘都不会傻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最好给我安分一点。死反大嫂，杜老夫人，我等奉王大人之命，特来接赵四小姐进门。哎呀，在这儿呢，你让开，快过去！你看王大人对你多好啊！娘，你打我干啥？我打的就是你啊！你这个畜生！那婉云才15岁，王大人都50多岁了，长得跟癞蛤蟆似的，你好意思说出口啊？娘，这主意不是你想的吗？莫非娘，你是想再多要点这个？哎呀，你住嘴吧你！我以前也是个畜生，我现在改好了，行吗？叨叨了个半天，全是废话。去，把人给我带回去。哎，你们别过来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走开！杜老夫人什么意思？若是要钱的话，坐地起价不是什么人都能接受的。谁在乎这点银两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杜桂英是绝对不会做卖女求荣的事儿。哼，我叫你一声杜老夫人，是给你2分面子。死老太婆给脸不要脸，还端起架子了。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人我们必须带走。哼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我上！过来！娘，竟然为我挡了一关。快！
黄管家，您真是好大的威风！看来今日是想打死我这个老婆子了。就是不知道这太后要是知道了您这么对待先皇的救命恩人，她又是个什么态度？差点忘了这茬，这老东西害得贵妃小产，皇上都没有过多计较，只是让侯府贬为平民。若是他真在我手上出了事儿，只怕麻烦得很呢。杜老夫人说笑了，小人怎么敢对你动手呢？刚才是谁这么不长眼，敢打杜老夫人，还不自己把手砍了？老夫人，小人不是故意的，求你饶这一次。哎，算了算了，老身不与你计较。但是今日谁也别想带走我女儿，否则你就是在逼死我。娘，杜老夫人都以死相逼了，我们自然不敢动手啊。不过人带不走的话，那之前从王大人那儿拿的300两银子，你是不是该还给我呀？都多少钱？娘，你什么时候偷偷背着我们拿了300两银子？娘，你什么时候背着我们偷偷拿了300两银子？那女儿的300两早就被原主的娘家人骗走了，现在家里穷得叮当响。不是，我哪来银子还她呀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就算是到了太后那儿，也都是我们王家占着理。杜老夫人，你不会是想不认账吧？我这昨天我看见舅舅从我们这里搂了一大袋东西，喜滋滋的离开了，就怕那银子早就被娘给了舅舅。娘啊，家里都穷得叮当响了，你怎么还把银子往外面送啊？你到底怎么想的？你别急，王管家，你的人今日打伤了我，我可以不计较，但是能否宽限我几日？我这就回娘家把钱要回来，还给你王家了。行啊，看在侯爷跟我们王大人多年相交的份上，我就替我们家大人做个主，给你3天的宽限。不过3天之后，你若还是还不上这钱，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。3天，只有3天，3天之后我必定还你钱。好，我们走。这件事，娘做的不对，我现在知道错了啊！我现在就去杜家把银子要回来啊！莫非娘真的变了？娘，我跟你一起去。我也去。还有我。嫂子，哎呦，这不小妹吗？今儿哪阵风把你给吹来了？舅母，我们今天来是要钱的。哟，哎，嫂子，我们这儿来都来了，不请我们进来喝杯茶呀？要茶有，要钱可没有。舅母，你也太过分了！昔日侯府没有落魄时，娘明里暗里给府里塞了不少钱。现如今侯府遭遇大变，你就这么对待侯府？我算是知道为什么原主不喜欢大儿媳了，这张嘴净戳人短处。不过我倒是欣赏这个直来直往的性格。对啊，静贤说的对，这几年我给杜府的钱少说也有几千两了吧？嫂子，你现在跟我说没钱，也太让人心寒了。哎呦，我不就是没钱吗？家中的钱都被你大哥和你娘拿走了，你找我要钱有什么用啊？行，那我娘和大哥在哪儿？我找他们要。喝呀！少喝
点，这茶叶可不便宜哦。怎么，我现在连这点茶都喝不得了？哎呦，我的儿啊，来都来了，怎么还和你嫂子吵起来了？娘，娘，娘，我这次回来呢，是想找您拿点钱周转一下。哎呦，就这么点小事啊，娘给你就是了。还是娘对我最好了。娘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点钱娘攒了好久，你要是嫌少，娘可就拿回去喽。娘，你拿我当傻子耍呀？就这10几个铜板，你觉得我能信吗？娘怎么能骗你呢？前一阵子啊，家里可是有钱的，可是娘病了一阵儿，你大哥做生意又赔了个血本无归呀，家里现在可是捉襟见肘，1分钱都拿不出来了。行，之前我给杜甫的钱暂且不提，但是大哥昨天从我这拿走了300两，让他给我还回来。你大哥拿着钱出门经商去了，现在家里真是没钱。你不信呀，自己去翻呀。我看呢，还是让小姑子乖乖认命吧。闭嘴！娘，怎么办？别怕，我一个经历了时代浪潮的现代人，难道还能被没钱逼到卖女儿不成？哼，没钱是吧？没钱，那我要从杜家刮走一层地皮。哎，你想干什么？你让开！翻完了也该死心了吧？大嫂又没骗你。是啊，我们呀是你的娘家人，家里有钱能瞒着你吗？要我说，还是让云儿到王大人府上去，她受宠，哎，我们也能沾沾光啊，那多好啊！大嫂，来，坐坐坐。你干什么？放开！大嫂，这拿去典当铺，不就是银子吗？你疯了！这是我的！我知道是你的，还是我拿钱给你打的呢？不然凭大哥那个草包，你跟娘2个早就饿死了。我现在有难，我借你点手是怎么了？我按他。娘，你快一点疯了！你快为我做主啊！来，拿着。桂英，你我什么我呀我？哎，娘，你这首饰也不少呀。哎呀！给我拿来吧！哎呀，娘，我还有手。我们也是。好。来，娘，等着，我去借个板车。哎呀，聪明，不愧是我的崽儿。走。强盗，没了！这比蝗虫过境还干净啊！老板。哎呦，掌柜，这些东西都卖了，
值多少钱？一共200两，不能再多了。还差100两，这钱怎么这么难凑啊？你们信我吗？在古代，能赚钱的方法无非那么几种：摆摊做小吃，提炼精盐，蒸馏酒。制造琉璃。水泥、肥皂。但想要3日内就能快速赚到100两银子，只有提炼精盐和蒸馏酒能做到。卖私盐犯法，只剩蒸馏酒一条路可行。娘，这是有新的办法啊！我以前在一本古书上看到过一种制造烈酒的方法，但是需要本钱去采买工具和原料。不行，我是担心好不容易收回来这些银子，万一娘做失败了，或者卖不出去，那我们这些银子岂不是打水漂了？金贤、婉云，你们怎么想？娘，我相信你。哎，反正最坏的结果也是再次被送去王大人家。大嫂，你说句话呀！娘有多大能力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娘，我也相信你。好。哎呀，都是好孩子，娘一定不会让你们失望的。你们这也太草率了！不行，我去把大哥和夫君喊回来。哼！哎，娘，出酒了！啊！这是酒头，酒精含量太高了，里面还有甲醇。再说，算了，不重要。你们就记住了，这酒头呢有毒，不能喝就行。那我们岂不是白费功夫了？不会啊，来，这些啊就是酒身子了，就是我们所需要的烈酒。娘！家里面的事儿我都听弟媳说了，家里面都揭不开锅了，你能不能消停点？这200两是小妹的救命钱。娘，你还是把银票交给我们保管吧。你之前好歹是侯府的老夫人，别做这些惹人笑话的事儿。我治不了你，不信你儿子还治不了你。银片都换成这些了。200两，你就换这些东西了？嗯。大哥，你怎么能把我们辛辛苦苦提炼出来的烈酒打了？你个不孝子，你就这么跟娘亲说话的吗？给我跪下！跪就跪，但我不服，家里面的事我都知道了。本来小妹只差100两，就不用嫁给王大人做妾了。我就算我砸锅卖铁，我也会把钱凑齐的。现在好了，什么都没了。又蠢又莽撞，但好歹心不坏，也算听话，有的救。来，你先把这酒喝了，再好好跟我说话。拿着。娘，你下捣鼓的酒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好酒，好酒！我在京城中从未尝过如此佳酿。这酒真这么好？大哥，你莫不是和娘一起诓我的吧你？哎呀，二弟，你尝尝，你就知道了，尝尝。这酒真不错。娘，没想到你还有这本事呢。这回信我了吧？那这酒能赚钱？这酒不能赚钱，
难道要靠他俩赚的？那10几个铜板赚钱？哎呀，对了，娘，这个是我在码头扛包赚的30文钱，你收好。我书店的客人羞辱我，我跟他们闹翻了，掌柜的把我辞退了。这卖酒可是比超市要挣钱多了，到时候我们2房不就有银子花了？娘，之前是我错怪了您，不如你给我一个将功赎过的机会，把这卖酒的活计交给我与夫君如何？这样，这个酿酒的事情就交给老大，卖酒的事情就交给老二。还不快谢谢娘！哎，谢谢娘。算了，这活计娘爱给谁就给谁，反正娘偏心也不是1次2次了。不是咋了？哎，这咋了，静贤？娘的，咋还生气了？哎呀，你傻不愣登的，静贤咋看上你的？哎呀，我身体好。老二，别瞎乐呵了。这个卖酒的事情交给你，是让你去找客源的。但是啊，跟钱沾边的事情，谁也别想沾手。娘，你怎么能这样？怎么啦？我这还没死呢，你就惦记我那点银子了？我哪敢啊！行，那就这么定了啊。那老二，你以前呢喜欢鬼混，你认识的狐朋狗友多，你就把这些酒啊推销给他们，定价收钱的事情我亲自来。不是娘，这卖酒已经够丢人了，你还让我找熟人拉客，我不干。丢人！侯府都被抄家了，你还当你是贵公子呢？你这点面子留着是能当饭吃还是怎的？俗话说得好，这饿死是小，失节是大，反正我不干。大不了就吃糠咽菜。行啊，老娘我今天把话撂这儿，这活你可以不干，我亲自去干。但是以后我挣的每1分钱，你们1个铜板都别想分。哼！愣着干什么呀？哄媳妇儿去。哦，对，哄媳妇。哎呀，还是女儿比较省心。娘，都是我不好。哎，打住啊！你怎么什么责任都喜欢往自己身上拉？你15岁，又不是50岁，你也回去休息啊！去。哎呀，一个粗鲁冲动，一个清高好面子，还有一个小年纪，每天操心的跟老太太似的。啊，这个家里啊，没一个省心的。哎，那个在青州书院读书没来得及赶回来的老三，他又是什么性子啊？哎，娘，你回来了。先喝口水，歇息。好，喝吧，多喝点儿。哎，从今后再想喝到你女儿亲手泡的茶，可就难喽。怎么办？才3天，娘肯定还没凑齐银子。哟，人挺全的。杜老夫人，日子到了，这人我可就带走了。今天有我在，谁都带不走我小妹。还有我，跟我来这一套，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今天我来收债，如果混乱中误伤了2位公子，那可怪不得在下。给我上！慢着，王管家是吧？你这一言不合就进来抢民女，不合适吧？不合适？那银子呢？说说。娘，你还真挣了这么多银子，我还以为……咋了？你还以为娘诓你啊？婉云有娘在，
绝对不会让你受半点委屈。娘。好了好了，今天算你们走运，走。娘，这卖酒真能赚这么多钱呢？那看来咱们家日子以后就要好起来了呀。这些啊是剩下的，也不多，咱们分一下，你们别嫌少啊。不嫌，娘。干什么呀？当初不说好了吗？你们二房不干活，一分钱也分不到。来，贤贤，来，谢谢娘。那里。来，白云。谢谢娘。你还看什么看？你把人家当家人，他可没把我们当家人。走，赶紧走。哎，老二，哎，别管他们。老娘我今天把话放着了啊！这个家从今天开始，谁干活谁才有饭吃。哎，今天娘啊，特意给你们买了烧鸡，快吃快吃。烧鸡我好久没吃过了，好香，我已经闻到香味了。贵娘说最疼的就是你，我看呢都是骗人的。娘，我去劝劝阿哥。哎，人可以去，鸡腿留下。韩章，大鸡腿儿。小妹呢？你把它卖哪儿了？哎，三弟，你从那个青州书院赶到京城，最快也得7、8天呀。咱们抄家才5天，你这么快就赶回来了？小妹呢？三哥，你回来了。咋发这么大脾气呢？谁又惹你不开心了？小妹，娘没把你卖了，差点我就被那王家的人拐走了，幸好娘亲厉害，3天之内凑齐了300两银子，他们才没有为难我呢。哎，你这个娘在你心里这么不靠谱啊？哼，小妹本来就是你嫡给王家的，谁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？你小子怎么跟娘说话呢？或许是因为家里突然遭逢变故，他才如此激动。哎，三弟，你饿不饿？大嫂去给你备点吃的。不用，这有劲。上辈子我在青州书院得知侯府被抄家，日夜兼程赶回来，小妹已经被娘卖进王家，死无全尸。大嫂也因为操劳过度生了重病，不久于人世。这辈子我一定要保护好所有人。不知为何，这个老妖婆的做法和上辈子不太一样。不过不管她打的什么算盘，都不妨碍我提前弄死她。这小子看我的眼神怎么怪瘆人呢？哎呦！宝三，鸡屁股你吃吗？我专门给你留了。你说娘最近这几日怎么回事？以前她分明最疼我们二房了，现在倒好，连这烧鸡都不愿意给我们吃。或许是因为娘这几天心情不好吧。我看呢，你还是得多哄哄娘，否则现在本来家里就没什么银钱，到时候全给大房了。莫非你想天天看着大房喝酒吃肉，我们吃糠咽菜不成？你有办法？你过来，我们试试这样。啊，这样不好吧？你又不愿意干活，不这样，难不成你想让我天天跟你过这种苦日子？行吧，都听你的。来，娘，我知道错了，不然我还是帮你去卖酒。您放心，我就是个跑腿的，这收银和定价都是你做主，我不掺和。这么快就转性啦？
我想了想，反正也不接触什么熟人，只要能为娘分忧，都是我该做的。那行，那待会儿呢，我就把合作的酒楼名单拟给你。哎，别说娘没给你赚钱的机会啊，你要是能单独谈下一家合作商，我额外再给你5两银子。谢谢娘。大哥二哥都有活计，那我呢？当然是去读书啦。我倒要看看你要利用我做什么。你当然是去读书啦。哎，你今年是不是还要参加考科举啊？读书啊？我还能读书？年纪轻轻你不去读书，你想去种田啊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读书呢，就是咱们普通人唯一能翻身改变的机会，知道吗？我懂，他一定是想放长线钓大鱼，利用我为侯府翻身。娘，这不公平！大哥和夫君都要干活，凭什么家里还要花钱供三弟读书？就凭他聪明，是读书料子呀！你咋了？以前侯府有钱有势的时候，也没有看老二读出个什么名堂，现在醒悟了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别丢人了。那也不能再回青州书院吧？听说那儿的束修1个月要100两银子。100两？青城白云书院的院长曾经说过，只要愿意去他们学院，束修全免。我去，你居然是个学霸呀！学霸是什么东西？学霸就是学习中的霸王。哎，你呢就负责好好的读书，我就算是砸锅卖铁，我都会供着你的。哎，这个可是刻在我们中华父母骨子里的信念。你今后呢，好好读书，你的1日3餐我亲自给你送。娘，你有偏心。哎，那个同学，不是公子，你知道赵寒燕在哪吗？你找赵寒燕啊？他呀，在人群中最热闹的地方。多谢。就凭你一个被抄了家的破落户，也敢痴心妄想娶我？我劝你识相点儿，就赶紧跪下来，把定亲信物还给家人才是啊！我本就无意与你成亲，定亲信物在我家中，我明日便去。我看呢，他是找借口故意拖延才是。彬哥哥，人家心中只有你，他呀，我看着就嫌恶心。想明日还也行，那你跪下来，给我和孙家人磕3个响头，再学几声狗叫，我们就答应你，怎么样啊？你，看来你还以为自己是侯府的公子，傲气的好也好，我就好好磨一磨你的傲骨。去你的！你要欺负儿子！是谁啊？算你爷爷啊？是我。他怎么来了？这不是刚被抄家的侯府老夫人吗？赵寒燕这个贱种的娘！你一介平民，怎么敢对彬哥哥动手？贱人！我不光对他动手，我还对你动手。你小小年纪不学好，你看着我也不叫一声伯母。我替你娘好好的教训你。你也配？我让你跟我儿子催婚，我让你不学好。彬哥哥救我！死老太婆，你住手啊你！住你娘的手！老娘不把你屎打出来，我就不姓杜。让你欺负人，让你欺负儿子，让你不学好。为何他会体会不到？上辈子他明明对我不好。这女的疯了！院长来了！究竟是谁在我白月书院聚众闹事？是想被逐出学院吗？究竟是谁在我白月书院聚众闹事？是想被逐出学院吗？院长，桂英有礼了。不必多礼。李卓斌，是不是又是你在惹是生非？院长，我悔啊！你看我这样子，我像是闹事吗？当时他这个贱人，这个女人不分青红皂白就给我一顿打呀！院长，院长，还有我也被打了，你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！
如此孔武有力，和我这个文弱书生更配了。这位夫人为什么要打你们？难道你们就没有错吗？院长，您明察秋毫，民妇前来是给我儿送饭的，没曾想到他们居然一起欺负我儿，还要求我儿下跪学狗叫。我一时没忍住，所以才动手的。原来已经有儿子了。院长，你看我。这位夫人，您儿子是谁？本院长一定秉公处理。院长，家母让您见笑了。这，韩燕，这位夫人是你的母亲？就是。那她就是前些天被抄家的侯府夫人。妙啊！她丧夫，我无妻，我们何该天生一对？所以是李卓斌等人欺辱赵寒燕在先，而赵寒燕的母亲反击在后。你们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我们就是附和几句，那是他确实实打实打了我。明明是你逼人家下跪学狗叫，还怪人家娘亲气不过。白云书院明令禁止聚众闹事，欺凌同窗。看来你们是把这2条本院长亲自定制的院规给忘了。当初院长也是寒门弟子，6元其地名扬天下。听说他曾经也在书院被富家子弟欺凌过，所以才特别厌恶此类事情。院长曾经也担任过一段时间的首辅，后来辞去了官职，一心教书育人，就连当今的圣上都是院长的学生。李卓斌，这次怕是有你好果子吃了。院长，都是他的错，我只是附和了几句。兵哥哥，你是女子，少读点书没什么，我就不一样了。我要是被院长退学了，我爹要打死我呀！可我若是被退学，不一样会名声受损吗？你不想我去和别人求亲吧？兵哥哥，我知道了，你不要与我退婚。没错，是我看不惯赵海燕，她如今家道中落，压根配不上我，就该识相点，早点退婚。哎，说什么呢？我们家燕儿又不是不愿意与你退婚，是你非逼着她，今日拿出定情信物，非明天不行，怎么让你活不到明天啊？你当真好骂，更心悦了。真是一副伶牙俐齿啊！你欺人太甚！是你们羞辱人家韩燕在先，杜夫人不过是舐犊情深。那是。孙家人，今天开始再也不是我们白云书院的学生了。你等着，等我回去告诉我爹娘，一定让你们赵家给我磕头认错。院长，既然已经惩罚过孙家人了，那我们这些人就都走了啊。慢着。院长，还有什么要吩咐的吗？你不会以为把罪名都推到孙家人身上，你就安然无恙了？院长，人家孙家人已经认过错了，你何必为难我呀？是不是？我可是安贵妃的侄子。安贵妃，那不就是和原主争执小产，害得侯府被抄家的那位吗？怪不得李卓斌会故意针对燕儿，这次只怕很难让李卓斌受到教训了。怎么，想以势压人？你觉得本院长会怕这个？来人，是。传我之令，白云书院学子李卓斌聚众闹事，仗势欺人，屡教不改，以势压人。从今日起，从白云书院开除。开除？这可比勒令退学要严重无数倍啊！是啊，这要是你自己退学，你还能找个理由。这被我们白云书院开除了，以后哪个学院还敢要你？没想到白云书院的院长竟然这么不畏强权，在这个时代当真是一股清流啊！多谢院长秉公办案。多谢院长秉公办案。身为院长，爱护学生是本分。若是今后还有类似的事情，二位可以随时找我。我会的。好，你们给我等着！哼！院长，是学生害你被李家记恨上了。哎呀，若是连这种事情都畏手畏脚，我这个院长也就不配当了。更何况，李家想动我，也要掂量掂量有没有这个本事。不过若是以后李家找你们麻烦，你们大可以来找我帮忙。
我家中贫困，没有什么好拿得出手的啊，唯有酿酒这一道可以拿出手。若是您不嫌弃的话，改日我亲自酿一壶好酒送给您。哎呀，范某平日就好小酌几杯，那就却之不恭了。那我们先走了。他竟然连酿酒都会，果然和我天生一对。这孩子又是我最喜欢的学生，若是他能和我喜结连理，连孩子都能有现成的了。院长，院长，快替我修书一封给家中老太太，就说我可能遇到想要携手一生的人了。啊，院长，不得了啊！哎呀，院长，您什么时候背着我铁树开花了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不许给我瞎传，不然我就给你遣回老宅去，让你和小翠分隔两地。哎呦，院长，我发誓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只字不提。嘿，娘，这是今日卖酒的银子，你点点。哟，老二啊，你最近挺稳重啊。都是娘教的好。那我先回屋了。啊。银子呢？我没敢做得太过分，今日就只有20两。这不比你累死累活抄书强？听我的，明日往酒里再多兑些水，咱们俩定能赚得更多。这样不好吧？要是被发现了怎么办？这有什么？就算真被发现了，咱们夫妻俩对娘撒个娇卖个惨，这事儿不也就过去了？再说，是娘逼我们这么做的。也是，要不是你提醒我，我都不知道娘这么偏心。可我还日日哄着她高兴。所以说啊，做人呢，最重要的还是为自己考虑。这酿酒的生意呢，我们也做了1个月了。现如今呢，娘手上还有一些资金，我们可以做更赚钱的营生。娘，您尽管放心去做，你做什么，我们大房都支持你。娘，我也是。娘，这个月呀，我发现您真是做生意的奇才。这回你有什么好点子呀？这个咱们酿酒生意啊，这1个月赚了得有500两。这500两呢，我打算把它分成10份，老大老二各拿1份，老三跟婉媛呢也各拿1份，剩下的都归我。你们可有意见？娘不给我们钱，我们都愿意，更何况给了我们这么多。我打算呢再开2个工坊，一个琉璃工坊，一个肥皂工坊。这50两呢，你们可以选择直接拿走，或者是仓谷到我这工坊里。怎么选择，你们自己想。娘，我们相信你，反正现在不愁吃喝，我们大房的钱愿意全部都投到工坊里去。我也是，只要娘需要，我不要股份也行。哎，那可不行，婉云，这些以后啊，可都是你的嫁妆。娘，你傻呀？新的生意不知道是亏是赚，投进去的银子都打水漂了，怎么办？可是不投的话，要是赚钱了，岂不是也没我们的份？娘就你们几个儿子，真赚钱了，还不都是留给你们的？你说的也是。娘，这次投股我们2房就不参与了，主要是这几日吧，我这身子不太爽利，想要攒笔银子请个大夫瞧瞧。二嫂，你身体还好吧？要不要我帮你请个大夫？没事。行，都随你们。不过做好了决定，可别后悔才是。娘，下次还有机会，我们一定参股。这次实在是没有办法。娘，这次投股我们2房就不参与了，主要是这几日吧，我这身子不太爽利，想要攒笔银子请个大夫瞧瞧。没事。行，都随你们。不过做好了决定，可别后悔才是。娘，下次还有机会，我们一定参股。这次实在是没有办法。
夫君，这好像是你那个被抄了家的妹夫。大哥大嫂，别叫我大哥，瞅瞅你身上现在，哪还有半点世家贵女的样子？整日和平民混在一起，粗俗不堪，丢尽了我周家的脸。不是的，我们是这工坊的。也不知道我妹妹看上你哪一点，非要跟着你一起吃苦受累。是啊，放着好日子过。小妹啊，你大哥也是为了你好。若是你愿意听我们的，和赵含章和离的话，去给尚书大人续弦，又何至于此？我一定会让静贤过上好日子的。你对他好，你对他好就要放他离开，而不是带着我妹妹一起陷入深渊。大哥，是我自己不愿意和离，不能怪夫君。小妹呀，也不知你到底看上他哪一点了，值得你如此对他吗？易得无价宝，难得有情郎。夫君待我极好，我又怎能在危难之际抛弃你呢？好啊，好，既如此，你选吧，是选择你的有情郎，还是选择生你养你的周家？大哥，若你今天选择了赵含章，我就替咱们爹娘做主，从此以后我们周家就当没有你这个女儿。静贤，你不可为了我跟岳父岳母断绝关系，我愿意和离。夫君，大哥，父母尚且还有你在跟前孝顺，夫君却什么都没有了。若我也离开，你住嘴！相公，你这是何必呢？你这样做会显得你是一个棒打鸳鸯的恶人。个人有个人缘法，小妹既然做了选择，就要为她的选择负责任。既如此，小妹，不，朱金贤，你选的，从此以后我们周家与你恩断义绝。且慢，小周大人，我知道你这么做都是为了静贤好，你何必要他为难？我让他为难？难不成你是想让我们周家出钱养了你们赵家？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杜老夫人早就对这个事轻车熟路了。哎，袁卓，你可不是个东西，净干些没脸没皮的事情，害惨我了。如今我自然不会做出如此臭不要脸的事情，还请小周大人相信我。相信你？跟你儿子一样，用嘴让我周家相信吗？当然不是了，亲家，可愿借一步说？不用了，有事儿不想跟你们纠缠。夫君，要不然就再听听他们到底还能说出些什么。那就里边说话吧。你呀，小周大人觉得这琉璃工坊如何？最近倒是有所耳闻。这琉璃工坊和肥皂工坊是一家吧？听说是近日刚开业，而且日进斗金。听说京城的人们都很喜爱这里。提这些做什么？难不成在这工坊里做工还有些优越感？小周大人，您说笑了。实不相瞒，这2处工坊皆是我所开。哼，怎么可能？就算是为了不让静贤和离，也不至于用一些显而易见的谎言来蒙骗我。大哥，我娘说的都是真的。没错，静贤也是掌柜之一。怎么可能呢？不信啊，我拿契书给您看。这契书上呢是有官府的印章，小周大人，这回该相信了吧？大哥大嫂，我们真的没有骗你。你们赵家之前不是被抄家了吗？哪来的银子捣鼓出这些？那都是娘的功劳，我们跟着沾光了。你和妹夫为何穿着像劳工一般？我跟静贤是主动加入的，因为我们想了解工坊的各部门，方便日后好管理。大哥大嫂，我就说夫君能带我过上好日子，你们还不信？这下你们该信了吧？我看你这好日子也是你婆母让你过上的吧？
进贤为赵家付出良多，我自然是看在眼里。今日过后，我将2处工坊的股份分半成给进贤。娘，使不得，我跟夫君已经拿了很多了。那半成呢，是我额外给你的，跟老大可没有关系啊，就当是娘给你的私房钱，你平时也不用拿出来用。这好了，不许拒绝。如此看来，侯府突遭变故之后，老夫人变了许多，我也就放心许多了。之前让小周大人看笑话了。哪里。既如此，待我回家之后，禀告父亲母亲，暂时不让进贤合力了。希望老夫人不要让周家失望。一定。走吧。刘立芳，杜掌柜在哪儿？干嘛呢？干嘛？杜掌柜，我倒想问问你，为何弄虚作假，欺骗我等？刘立芳，杜掌柜在哪儿？干嘛？杜掌柜，我倒想问问你，为何弄虚作假，欺骗我等？弄什么虚，做什么假呀？各位酒楼掌柜，有话咱们慢慢说。不知道我何时弄虚作假，欺骗过你们？还肯狡辩？你说这酒是不是你供给我们的？没错，这酒有什么问题吗？如果是我的错，我一定承担。杜掌柜，这酒我们说好的5两银子一坛，这也不算亏待你。如果你对价格不满意，你可以直说，为何弄虚作假，在酒中掺水，败坏我们酒楼的名声？黄掌柜，是您如意酒楼一家有这种情况，还是所有和我醉天仙合作的都有这种情况？供给我们的酒兑了水，不信你自己尝尝。去，都拿去，让杜掌柜好好尝尝。这酒确实被兑水了，难道有谁要陷害我？这味道不对吧？各位掌柜，实在抱歉，确实是我醉天仙的问题。既然如此，那咱们就公堂见。哎，稍等一下，各位掌柜，能否给我3天时间，让我查明真相？作为赔礼，接下来1个月的酒水，免费送给你们。日后我们醉天仙必定会严格把控品质。既然杜掌柜如此诚意，咱们也不能逼得太紧。这样，3日后，如果不能给我们一个交代，就公堂见。娘，不是咱家酒怎么突然间出问题？这怎么办呢？我大概知道什么情况了。什么情况？现在先回家再说。笨手笨脚的，怎么连个燕窝都炖不好？儿夫人，对不起，奴婢本就是作为洒扫丫鬟被买回家的。你还敢顶嘴？哎呀，好了，如今又不是住侯府，能不住茅草屋，还有个丫鬟，已经很不错了。行了，你走吧。是。哎呀，夫君，人家这不是还没过这种苦日子吗？你可得好好补偿人家才是。说吧，想要什么？听说万宝楼近日出了一支点亮花发钗，需要100两。夫人，这我还以为什么，不过100两啊，为夫给你，不过可千万不能让娘知道啊。哎呀，夫君放心，人家一定不会让娘发觉的。娘，有什么事情是我不能知道的呀？娘，大哥大嫂，你们怎么突然来了？怎么，我不能来啊？当然不是，只要你想什么时候来，我们都欢迎你。你们还没有说有什么事儿瞒着我？娘，您听错了，我们怎么会瞒着您呢？对啊，娘，您放心。事到如今了，你还把我当傻子耍？娘，您在说什么？儿子怎么听不懂啊？娘，其实也没什么大事，是夫君他送给我了个礼物，担心您责备我们乱花钱财。你们知不知道，
如云楼的掌柜带着其他掌柜来琉璃坊闹事，找娘麻烦。这么快就东窗事发了？这事儿要传出去，那咱们跟娘辛辛苦苦打拼的酒坊，这名声都毁于一旦了。夫君，你快给娘赔礼道歉呀！娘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娘，我们只是一时鬼迷心窍，所幸并未酿成大错。你要打要罚，我们都认，只是你莫气坏了身子才是啊！快和以前一样哄哄娘啊！娘，您别气了，这终归不是什么大事，我以后一定痛改前非，您就原谅我这一次吧。你到现在还在用花言巧语来哄骗我，以为我还会像之前一样毫无底线的纵容你们吗？娘，儿子知道您最疼我了。分家吧，分家！从今以后就当没有你这个儿子。娘这回真的生气了，夫君你快表个态呀！娘，你打我吧，我以后保证再不惹你生气了，你就饶我这一回吧。确实该打。娘，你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你就原谅我们吧。那是因为他该打，要不是因为你是我儿媳妇，你也该打。娘，老二他们好像知道错了。怎么？你也想跟我分家啊？娘真的变了好多，以前不管二弟犯多大错，娘都会偏袒他们。起来，就算跪到天荒地老，娘也不会原谅我们的。他是铁了心要赶我们出去。娘，你媳妇说的没错，我杜桂英啊，确实没这个福气，要你这个是非不分白眼狼的儿子。好吧，既然如此，你别后悔。夫君，我们走。今日你若是不走，就与我和离。娘，我去哄哄他，晚点回来，你别动怒了。你最好别回来了。老大，去把老二的东西都给我扔出去。娘，我们这么做会不会太绝情了？他们做事情只看眼前的蝇头小利，从来都不考虑后果。今日能因利砸了自家招牌，明日就会因利出卖我们。老二好像确实做得太过分了。别说了。各位掌柜，之前的事情我已经查明了真相，没想到日防夜防，家贼难防，却天仙兑水一事竟是我二儿子干出来的，所以特意给各位赔个不是。各位叔伯，我娘已经将二弟逐出家门了，和他断绝关系了。家贼惩治之后了，我们会依照承诺免费给各位送1个月的酒水，不知各位可还满意？哎呀，你看人家干的也挺地道，倒是诚意啊。就这样吧。满意。杜掌柜既然能做到如此地步，杜掌柜，你的诚意我们已经感受到了。那此次事就此作罢，日后咱们还得多多合作，不是？当然。没想到这个贱人竟然是醉天仙的掌柜。到了，你就坐那儿等着知府大人吧。来，小哥，我问一下，这我前些天才去衙门办过契书，而且我还给国库捐了1000两银子呢。这知府大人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杜夫人，您就放宽心吧，今日对您来说反而是喜事。喜事儿？杜夫人，杜夫人，知府大人，本官今天贸然将你请来，是否让你受惊啊？没有，知府大人叫我前来，所谓何事？老爷您先回避一下吧，这闺房之事还是由我来跟杜夫人说比较合适。好，你们聊。慢着，杜夫人快请坐。杜夫人，妾身记得
将军在战场上去世，至今为止已有10年了。正是。唉，时光荏苒，杜夫人一个人拉扯孩子不容易，却依旧风韵犹存呢。夫人，您就不要与草民兜圈子了。您究竟想说什么？那妾身便直说了。哎，直说。妾身有一个哥哥，也是京中官员，正好丧妻，不知杜夫人可有意一见？兜这么大圈子，就是为了给我相亲。能得夫人赏识是我的荣幸，不过我心系亡夫，没有打算在家。不管你是什么想法，总不能逼着先皇救灭恩人的遗孀嫁人吧？是妾身唐突了，唉，可惜了我那哥哥，也是仪表堂堂啊。那既如此，来，妾身便以茶代酒，就当是给夫人赔罪了。啊，没关系。那我就先走了。春杏，快送夫人回去。杜夫人，请。茶里有药。快将他送到客房，再去把我大哥请来。是。哎呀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！夫人，你中药了，如若不治，可能会伤及身体。别，实在对不住，今日小妹行事实在太过鲁莽，我代她向你道歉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今日之事你也不知情？我的确很仰慕夫人风姿，却不曾想小妹行事如此极端，令夫人受惊了。你放心，日后我一定好好规劝小妹，再也不会发生今日之事。今日之事，我可以当做没有发生，但是你转告知府夫人，以后我绝对不会再来此地。这是自然。不必了。夫人不必视我如蛇蝎，我要有不轨之心，也不会等到现在。这样，今日之事全当我欠夫人一个人情。我乃刑部尚书，在京城也有一些人脉，若他日有需要，可随时找我。多谢。娘，娘，知府大人可有为难你？并未。那就好。对了，娘，今日府中莫名其妙来了很多人，说是来找您的，我让他们都去前厅候着了。等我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哎。杜掌柜可算是回来了，我们呀已经等候您多时了。我啊是受孙掌柜所托，我也是这方圆10里出了名的红娘，您呐就叫我王婆子吧。我是宁财主家的管家，我是齐公子家的小厮。不知各位找我有何事？哎呦，我们啊是来给你说媒的。来人，送客！哎呦，杜掌柜，先别着急赶我们走，听我们慢慢说。我们给你介绍的可都是出了名的青年才俊，或者是老实后生。
您当真不考虑考虑？青年才俊，老实厚实。我要是没有猜错的话，您说的孙掌柜，就是卖猪肉的孙屠户吧？50多岁了，天天杀猪还不带洗澡，路过旁人都得捂住鼻子。宁财主是吧？哎，对，就是那位70多岁娶了40房小妾的那位齐公子是吧？啊，就是京城赫赫有名、喜欢龙阳之好，还是下面的那位青年才俊、老实厚生。我看你们是人老实话不多的奇葩吧？杜掌柜，这话也可以这样说，他们也是有优点的。给我滚！这一天天的，你说什么破事儿啊？娘，你别理他们了。娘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以后再也不叫他们进来了。哎，没事儿，树大招风嘛。毕竟咱们现在工坊盈利可观，难免被一些人盯上。要是爹爹还在就好了，有他在，就没人敢打您的主意了。哎，万云，我呢，今天教你些道理。人心易变，靠谁都不如靠自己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把你送去白云书院，跟你三哥一块儿读书吗？为的就是让你明心见志，不被世俗左右。娘说的这些话，院长也常对我们说。院长？就是帮你三哥的那位范中文范院长。院长对我可好了，他也从不轻视女子，对待书院中的女学子、男学子，他都一视同仁。只是什么？只是院长好像对三哥格外严苛，天天嚷嚷着要将他培养的出人头地，考取功名，才好进行下一步。听起来神神秘秘的。只要是为了三哥好就行了。哎，改日啊，我亲自登门拜访白云书院，好好的感谢一下范院长对你们兄妹俩的照顾。啊，哎，听说了吧？这就是琉璃坊的杜掌柜，果真是半老徐娘，风韵犹存啊！怪不得能把生意做这么大。这么好看，像什么样子？哎，颇有几分姿色啊！你别说。杜夫人，和谁睡不是睡啊？不如试试我。别看我年龄大，我床上功夫可好得很，保证让你流连忘返。下次再敢污言秽语，你这口牙也别想要了。杜掌柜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。近日外面谣言四起，现在更是直接闹到了我面前。若是不解决，只怕连进贤婉媛的名声都要受到牵连。主子，府上来了客人，说是您娘家人，现在正在前厅等待呢。他们来干什么呀？算了，走吧。夫君啊，你这小妹还真有点本事，短短1个月就挣下这么多家业。那是啊，你也不看看他亲哥是谁。可这死丫头，挣再多钱又有什么用？心都野了，也不知道主动孝敬我和你。桂英，母亲和大哥大嫂找我所谓何事？那没有事，不能来看看你。哎，你看看，当然是母亲和你大哥想你了。你说你都快1个月了，也不知道回家看看，还要我们主动过来寻你。我还以为你们上门是来要钱呢。瞧你怎么这么想我们呀？桂英啊，之前找你周转是迫不得已，这一次呀，大哥做生意回来赚了不少，之前的钱都可以还给你。
这是1000两，你先收着，日后大哥赚了更多，再将之前的补给你。之前跟你说呀，家里没钱，你还不相信，还非觉得我们要白贪了你的银子不成？这下相信了吧？莫非真的是我想多了？莫非真的是我想多了？不管如何，以不变应万变。母亲和大哥对我的心意，我自然是知道。这些天就是太忙了，没空回娘家。啊，听说桂英你1个多月开了3个作坊，生意都很红火。难道他们打的是这个主意？勉强糊口罢了。这次呀，大哥在外行商，认识了许多商人。你若是需要，下次我也可以帮你们引荐，让你多卖几个地方。竟然是真的为我好，莫非是我太冷血了，想多了？那感情好啊，要是大哥呢能打通其他的销路，那我少不了得感谢大哥。哎呀，举手之劳罢了，小妹实在太客气了。如今呀，你们日子过得红火，我也放心了许多。不过还有一件事，让母亲时常忧心呐。何事？你一个女孩子家，现在出头露面做生意，挣再多钱又有什么用呢？整天看别人白眼议论，你知道外面都是怎么说你的？无非就说我是商业奇才，其他的没听到什么。你在外边抛头露面，把生意做那么大，别人都说你是拿身子一路睡出来的。一派胡言，一派胡言！外面那些人不过是觉得我是个女人，也能挣到钱，他们不敢承认自己不如我，心生嫉妒罢了。娘以后不必把这些话拿到我面前来说，我自然也不会在意。不是娘说你，现今这世道，他就是对女人苛责些。你要是有个男人傍身，他不就没这些事儿了吗？是啊，小妹，一个人终归是寂寞，要是有个知冷知热的陪着，不好吗？所以，你们今天来找我，是劝我找个男人？不仅要找，还要找一个能陪伴你的。哎呀，我劝你呢，死了这条心。我就算要找，也得找个自己喜欢的。我不会为了世俗的目光去妥协。你先别急着反驳呀。你大哥呀，最近认识个人，家风清正，你呀，不妨接触接触啊。我倒要看看你们葫芦里卖的什么关子。好，那大哥，不妨说来听听。那人说起来还与我们家有些渊源。他就是安贵妃的表兄，刑部尚书李大人。知府夫人的大哥李正平。小妹，你认识他？有过一面之缘。哎呀，巧了，这不就是天定的缘分吗？前段时间我被地痞找茬，还是李大人挺身而出帮了我。由此可见呐，他人品贵重。你大哥还专门去查过，他尚未娶亲，所以才想着撮合你们试试。大哥，你刚才都说了呀，那是安贵妃的表兄，你忘了？我害得安贵妃小产一事啊。正是如此，我才更要让你俩成亲。若是有一层亲戚关系，安贵妃不看僧面看佛面，说不定也会放下此事。再说了，你如今生意做这么大，李大人也可以庇护一二啊。是啊，你相信娘，娘还能害你不成吗？你们说的事情我会考虑看看。哎，要是没有什么事情，那就先请回吧。来人，送客。这个死丫头防备之心这么重。娘，现在还在小妹家，你收敛点儿。李大人条件那么好，我看呀，他迟早会心动。进。哎，你怎么
怎么回来了？你妹妹不是说你学业繁重吗？你回来也不提前说一声，我好去接你啊。我听说白日舅舅舅母劝你嫁给刑部尚书李正平，莫非你也要劝说我？你不能嫁。为什么呢？你不是我娘，对吧？说什么呢？我不是你娘，我是谁啊？都是聪明人，没必要兜圈子。杜桂英愚蠢愚钝，自私自利，绝不可能救下小妹，更不可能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。你不用担心，不管你是神仙还是妖怪什么的，这件事情我都不会说。毕竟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比我更小的小事。我去，这孩子是个白切黑呀！好了，我言尽于此。哎呦，我去，好强的压迫感呀！快想想，快想想，赵寒燕，赵寒燕，该不会是原著当中最大的反派燕寒赵吧？哎呀，死脑筋，快想想，快想想，怎么听书听一半你还睡着了呢？算了，看他那样子，应该不会害我的吧？不过原著当中有几个关键节点的剧情，我倒是可以提前做做准备。院长，好了，院长，走吧。啊！娘，你一大早跑到我房门口干什么？不对啊，你不是在青州吗？怎么跑到京城来了？还好意思说啊！你都40大几了，竟然没个媳妇，老娘我就准备你孤寡一生了。结果呢，你又寄信来告诉我说你有了喜欢的女孩子，后来呢就又没消息了。哎呀！你说你不给我希望也就算了，给了我希望又没有后续了，耍老太太玩呢？啊！别！儿子可以解释，可以解释。行，给你3句话的时间解释。哎，娘，我确实有了心仪的女子，但您是了解您儿子的，这做学问还算聪慧，可是这感情上一窍不通啊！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怎么表达心意呢。哎呦，我怎么有了你个儿子啊？啊！算了，我呀，这回来就住在京城，好好教教你该怎么讨女孩子欢心。她不是女孩子了，她已经成过婚，有过4个孩子，还有2个还在咱们学院读书呢。罢了，嫁了人也无妨，有男人也无妨。老娘我就豁出这张老脸去，再厚的墙我也把它撬了。哎呦，此话当真？那事不宜迟，快教几招。儿子是真心喜欢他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院长，咱们今天走这条路都走了30多遍了。哎呀，咱不走了行吗？不走了，累死我了。你懂什么？我这是制造偶遇。这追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想办法制造一种偶遇的机会，这样才能加深她对你的印象啊。大人，就是他。我一早上就看着他带他同伙在这踩点了800回，他一定是心里有鬼，想图照付东西。我不是。哎，你别胡说啊你！带走。是，不是，哎，走。
还是错人了。哎，范院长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哎呀，杜掌柜，原来您认识他。杜掌柜，您还不知道吧？这个人想去你家偷东西，被我们给举报了。没想到啊，是熟人作案。诸位，怕是误会了。这范院长呢，与我是熟人，他是白云书院的院长，估摸着今日是找我有什么事儿。原来是误会一场啊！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多谢多谢，多谢。哎，范院长，您找我是有什么事吗？该不会是我那三儿子和婉云在学校闹事了吧？不是。哎呀，杜掌柜，我们家院长啊，想请您去月满楼聊一聊贵公子的学业，不知您时间如何呀？当然有时间，当然可以。请请。院长，这包厢里面我可是把老太太的意思安排好了，你得抓住机会啊！哎呦，院长，我的肚子突然有点疼，你先进去吧。杜掌柜，请。院长，加油！好漂亮啊，院长，这是您准备的吗？院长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，院长？你没事吧？我没。哎呦！儿啊，上一次那件事进展如何？那姑娘有没有被你感动着？别提了，你儿子这辈子呀，就没丢过这么大的脸。哎呦，怎会如此啊？哎呀，老太太你可不知道呀！当时一大清早啊，我就这样，然后他就我跟就这回事啊！真不中用啊，给你个机会都不会用。要不这样，你听我的，你明天这样，那姑娘可不得。这样真的可以？怎么不行啊？上一回啊，是为娘忘了你有花粉过敏，这一次这么周密的安排，我就不信还能出什么幺蛾子。可是我怎么约她出来呀？哎呀，拿嘴约呀！那天你搞那么大的阵仗，那姑娘她只要不傻，她就能感觉到你心悦于她，然后那姑娘啊对你也有意思，不是啊？这不就约上了吗？主子，你让我们准备的发霉果子已经收集好了。快带我去看看。有了发霉的橘子，下一步就可以提取青霉素了，说不定能提前制止书中的那一场死伤无数的瘟疫。主子，白云书院院长拜访，正在前厅。好。对了，按这个标准多找一些来，越多越好。是。走。主子这是什么癖好？放着好端端的橘子不要，非要这发霉的。范大人，范大人今日前来，所为何事？我想，
嫌犯杜桂英就在此处，来人，立刻抓捕归案。是。大人，您这是不是弄错了呀？我并未做过惹是生非的事。慢着，天子脚下，岂能随意执法办案？就算要抓人，也该说清楚杜夫人所犯何罪才是。肥皂工厂是你开的吧？是。如今京中众多女眷用了你家生产的肥皂，面部溃烂、发热生疮，还不认罪伏法？这怎么可能啊！来人，在，全部带走。是。你们走，放开我！走，放开我！开门。我们没犯事啊！要怪娘去吧。你这个死老太婆，有好处的时候不想着我们，现在犯事了却拖累我们，你怎么不去死啊？我们一家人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你现在闹有什么意义啊？大哥，我们不是一家人呢，我们早就分家，断绝了关系，你不能抓我们啊！哦，大人，我与这罪人没有丝毫的关系，求大人明鉴啊！你可知你娘造的肥皂害得京中许多人染病，并且这病还可以传染。如今圣上震怒，任谁也保不了你们呢。哎，等会儿，你是说这个病能传染？这不就是瘟疫吗？不错，听说你这肥皂是用油脂熬炼而成，你必定是为了贪图便宜，买了治病的油脂。赵家二房，既然你已经与这赵家割席，想必你必定知道其中的原因。如果你能举报，本官可以酌情减轻你的罪责。本官可以酌情减轻你的罪责。义父知道详情，大人，就是他，为了牟利，故意用了便宜的油脂，才害人染病。西雨，我们从未参与过肥皂工坊的事，你为何胡说八道，污蔑娘亲？赵寒秋，事到如今，你是要娘还是要命？好，没想到这里还真有个聪明人。大人，我跟您无冤无仇，为何要置我于死地？谁让你得罪了贵妃娘娘？你要是本本分分做一个泥腿子，贵妃娘娘心中畅快，自然不会想起你。要怪就怪你太能折腾了，还想过什么好日子？哼！反正之前这个死老太婆已经把我们赶出家门了，你还在留恋什么？不，我不过是和娘闹几天脾气罢了，我不能真的背叛她。没想到，我觉得最花言巧语的老二，关键时刻竟然选择了我。也罢，若是能逃出这劫，我还是不能放弃他。哼！西雨，娘平儿待你不薄，不能这么对她呀。蠢货！大人，既然他不愿意，那还请大人做主，为我和张文秀和离。民妇愿意举报赵家，民妇愿意举报赵家。好，本官就喜欢这种识时务者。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放了。娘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小妹，别担心，有三哥在，你没事。哎，老三，你有办法？若我没猜错，这次的病应该是瘟疫，由抗州传来。若是我们再找人去抗州彻查真相，就能证明我们清白。可是我们现在都在牢里面，又该如何找人帮忙探查？我有办法，就算提前动用一些底牌，这辈子我也一定会保护好你们。这个瘟疫是不是会死很多人呢？尸横遍野也不为过。
我要是有办法能治疗瘟疫，能帮到你吗？你确定？10有8九的把握。那就值得一试。那整。杜氏，你可认罪啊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我不认。冥顽不灵，上刑！娘！本官识人无数，我看得出啊，你是有一身硬骨头。不过，本官好奇的是，如果我先从你这些儿女动刑，到时候你骨头还会这么硬吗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有什么你冲着我来！哎呀，我是先从谁开始呢？那就这个，你就算打死我，我也不会出卖我娘的。好，那就这个。我也是。那就这个小的嘛。我也不怕。那就他吧。二弟，大哥。不过，本官说话也算话。谁如果弃暗投明，揭发检举，本官立刻就饶了你。我说呀，让他说。我说你个狗官！小爷我腿软骨头硬，你休想得逞！看来打的是太轻了，给我使劲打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杜氏，我倒看你能忍多久。娘，我没事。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放过我们？本官倒是说过，主要是你碍了贵妃娘娘的眼。行吧，今天审问到此结束。来人呐，把他们押下去，让他们好好想想，明天该怎样回复本官。老二，这孩子怎么这么傻呀？娘，二哥他好像发烧了。啊！怎么这么烫啊你？不行，得赶紧找个大夫。韩燕，你有没有什么办法？我的人最快2天才能联系上。我有办法。杜掌柜，可否进一步说话？我没事。啊，娘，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没事。李大人，你要怎样才能救我儿子？是我对不住夫人。李大人何出此言？现如今就只有一个方法，但是我说出来，又显得我是趁人之危。啊，没事，但说无妨。杜掌柜，我知道你和安贵妃的恩怨，现如今只有你嫁给我，安贵妃看在我的面子上才会放过你们全家。我知道杜掌柜不乐意，如果可以这样，我们假成婚，待此件事过，我们再和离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强迫你做任何你不想做的事情。仙儿说过他的人还有2天才到，不管李正平打的是什么主意，我都要再拖延2天。能否容我考虑2天？可以帮我二儿子先请个大夫吗？这是自然，只不过还请杜掌柜快些考虑，因为这件事情在京城闹得很大，若是晚了，只怕事态不受控制。啊，知道了。大人，
杜氏现在已经孤立无援，可有答应您啊？快了，就这几日。这几日让他在牢里吃点苦头，啊？得嘞，请。又过了一夜，杜掌柜，考虑的如何呀？若是不认罪，今日只怕又是一番折磨；可若是认罪，那以后该如何翻身？看来杜掌柜还没考虑清楚嘛。那就让本官给你请请神。来人呐，上夹棍！若是冲我来的，反倒是能再熬一天。狗官，有什么事冲我来，别动我娘。没事，娘不怕。好，那就让杜掌柜尝尝这夹棍的滋味。娘！住手！院长，办案重地，是何闲杂人等啊？走走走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陛下亲赐免死金牌在此，我看谁敢阻拦。范院长，你们都退下。杜夫人，范院长，区区小案，何必劳驾您大驾光临呢？知府大人，天子脚下，你就是这样滥用私刑的吗？哎呀，这个杜氏嘴硬，我为了早点查明真相，没有办法呀。不必狡辩，今日之所见，我一定如实上报给陛下。哎，范院长，范院长，来，毕竟咱俩同朝为官，不要这样不给我面子呀！哼，当初就是看不惯你们这些尸位素餐的人，才毅然辞官。再说，你的面子算什么？范某不屑一顾。范院长，您桃李满天下，不要这么不识好歹呀！如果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那就不好办了。范院长，请回吧，别连累了自身。放心，有我在，别想滥用私刑。范院长，看来是给你脸你不要脸呐！你虽然你有御赐的免死金牌，但是这金牌只能保你一个人。本官正在审理杜氏一案，你无权干预。来人，范院长干预本官判案，给我拉走！哎，放开！范某无权过问。那陛下呢？陛下，陛下到！陛下到！苟全，朕怎么不知道你有这么大的官威？陛下，臣不敢。一母，您先请。老身不敢，陛下先请。都起来吧。谢陛下。谢陛下。苟全，今日当着朕的面重新审一次。是陛下。杜氏，你私自使用致命的油脂，导致京中引起了传染的疾病，你可认罪？草民不认。你大胆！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敢狡辩？来人呐，传证人！卢氏，你可愿在杜氏一案中作证啊？民妇愿意作证，杜氏就是罪魁祸首。所有肥皂工厂的人都知道，我这个二儿媳妇并未参股肥皂工厂，甚至都未踏足过肥皂工厂一步。大人，请问他的证词
有何可信之处？苟全，你怎么说？你们是一家人，这个或许是平时说话不小心泄露的，也不一定啊。没错，这些就是我在家里偷听到的。大人，他的证词暂可不提。我想请问大人，物证在哪？能否亲自拿一块肥皂给我，让我试一试，看是否会传染？哼，我有什么不敢的呀？糟了，我去哪儿找能染病的肥皂？不卑不亢，从容有度，怪不得我儿会喜欢上。不必如此麻烦，老身呐，正好略知岐黄之术。你本来就是来帮这个杜夫人的。看来你是不信朕的义母。也罢，传太医。微臣不敢。陛下，回陛下，此物并无任何发病的因素。或许那批治病的肥皂已经卖完了，这剩下的当然检查不出来了。陛下，草民前段时间在如云酒楼吃饭时，曾无意听人说到抗州爆发疫情，其症状与京中发病之人极为相似，都是高热不止，皮肤生疮，还望陛下明察。抗州，若是朕没记错的话，那便是安贵妃娘家所在之地。陛下，微臣实在是不知晓。抗州发生那么大的事情，为何无人向朕禀告？说陛下不信，大可派人查验。苟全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完了，都完了。陛下，臣也是受人蒙蔽呀，陛下恕罪呀。拖下去押入天牢。陛下，臣知错了，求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，臣知错了，饶命啊！娘，我不想和离。娘，平身。陛下，据臣所知，抗州疫情已十分严重，如果不严加看管，恐怕会民不聊生呢。传朕口谕，派太医院御医10日之内研究出方子，否则杀无赦。回陛下，草民有一方能够抑制瘟疫。您有抑制瘟疫的方子，说来听听。草民曾在一本古书上看到过一个药方，能够抑制瘟疫。若是陛下信我，草民可以一试。好，若你能研究出方子，本王就免了你冲撞安贵妃之事，封你为一品诰命夫人，恢复侯府爵位。草民定不负陛下所托。成功了，我成功提取青霉素了。这是最后一个病人了，等他痊愈了，就能证明我们的青霉素真的有用。一定会的，之前的病人都成功醒了，并且得到了控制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杜氏治疫有功，特封为一品诰命夫人，赐黄金1000两，恢复侯府爵位。谢主隆恩，谢主隆恩。好了，有事起奏，无事退朝。陛下，能否将恢复侯府爵位改为赐臣妇一个新的爵位？也行，那便封你为仁安侯，子女后代皆可世袭。陛下，万万不可呀！给女子封侯会乱了朝纲啊！开国圣祖也为女将军秦玉珏封过侯，而如今杜氏平息了瘟疫，拯救了无数百姓，封侯又有何不可？陛下说的也有道理啊。是。臣谢主隆恩。谢主隆恩。废物！
一群废物！竟然连一个女子都对付不了，还让她被陛下封了爵位，连累本宫一起受罚。见过安贵妃。哼。这是谁惹我们贵妃不高兴了呀？哼！你今天怎么过来了？你就不怕被皇上发现吗？怕，我当然怕了。但是我更怕表妹孤枕难眠呐。你放心，后宫我都安排好了，没有人会发现我进了后宫。死鬼，讨厌！哎，这个杜桂英没有按照我们的计划走。那我们下一步该怎么办啊？这次是范仲文帮了他，怪不得我屡次示好，他都视若无睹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也就不用迂回抢杜家的生意了，直接快刀斩乱麻。表妹放心，日后我做了皇帝，你就是我唯一的皇后。好，我等你。等我做了皇后，一定要把杜桂英这个蠢妇千刀万剐，削成人棍。只要你高兴就好。左边低一点呀，右边高一点啊，都给咱家仔细着点儿，这可是圣上御笔亲题的牌匾。哎呀，再摆正一点儿。哎呀，哎呦，仁安侯啊！小心脚下，老奴扶着您走啊！多谢公公，有劳公公，麻烦您转告陛下，就说桂英日后一定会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那咱家就先行回宫了，跟陛下转达仁安侯的耿耿忠心。有劳了。娘，为何在金銮殿上你会突然提出不要侯府以前的封号？而是重新赐了一个新的爵位。倘若今日陛下恢复侯府爵位，你可以求一个别的赏赐，比如求自己一个爵位。莫非这孩子知道些什么？侯爷，侯爷他带着一个姑娘回来了。什么？啊！我去，死了10几年还能诈尸不成？不是，你说明白点，我爹不是就先皇牺牲在战场上了，怎么突然之间死而复生了？是真的，侯爷现在正在去金銮殿的路上，还让小的通知你也去等。不是，那还等什么？娘，我们赶紧去接爹去呗！走啊！父亲回来本是喜事，可他为何带一个女子回来？也不知那女子是何身份。娘，没事。那我们就一起去城门外迎接侯爷。侯爷，你抱着我这么大张旗鼓的回京，侯夫人知道了会不会生气啊？你放心，她不过是一个无知的悍妇，全靠我侯府的庇佑才能在京城锦衣玉食那么多年，她哪还有胆子敢怪你啊？可是侯爷，来的路上我听人说，侯夫人顶撞了安贵妃，害得侯府被抄家降爵。我们回去之后，会不会连住的地方也没有啊？哼，偷鬼了个贱人！不过他犯的错，本侯何必承担？一会儿我就带你面见陛下，停止和离，彻底跟他断绝关系。看在我曾经救过先皇的份上，我相信陛下一定会把爵位重新还给我。
到时候我就八抬大轿迎你过门。驾！参见陛下。陛下，平身。谢陛下。昌平侯，15年前你在战场上救了先皇，自己身中数刀跌落河道，大家都以为你死了。如今这是怎么回事？回禀陛下，朕问你了吗？你御前不敬，该罚。侯爷，陛下，您别怪飘絮，他在民间长大，所以自幼不懂礼数。贱民不懂礼数，昌平侯，你也不懂吗？是微臣失礼了。也罢，你好好与朕说说，当年是怎么回事？回陛下，当年微臣身负重伤，顺着河道漂流而下，又失去了记忆，是飘絮救了我，数十年如一日的照顾。后来我们日久生情，结为了夫妻。从那时起，我便发誓，这辈子绝对不会辜负飘絮的。那你恢复记忆之后，可有想起京中还有一位糟糠之妻等着你？回陛下，微臣当然想起过，但是都市蛮横无理，粗俗不堪，简直比不上飘絮的一根手指头啊！陛下，杜氏，你可听见了？陛下，原来你在这儿也好，省得我再说一遍了。娘，没事。父亲，你太过分了！抛弃糟糠之妻，实在不是君子所为。你若执意于此，我便杀了这个女人。你敢！你们的生命是我给的，你们的荣耀和富贵也是我给的。你们现在可倒好，一起来抨击我。今日我势必休了他，迎娶飘絮。我劝你们好好想一想，是跟一个平民娘，还是跟一个侯爷爹？那又如何？就算抄家流放，我也会跟着娘。我们也是。这个女人有什么好的啊？不过是生了你们罢了。别忘了，你们的身体里还有我一半血脉。那又如何？这10几年来，母亲含辛茹苦将我们养大。侯府被贬后，母亲更是辛苦操劳，为我们谋求生路。所以你们现在宁愿选择跟他一起过苦日子，你也不愿跟我回侯府里享受荣华富贵，是吗？苦日子？父亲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我知道什么？看来昌平侯的消息有些滞后啊。也罢，朕就告诉你，朕前日刚封了杜氏为仁安侯。怎么可能？你在质疑朕？微臣不敢，只是她一个无知妇人，怎么可以和我获得一样的封号？没什么呀，就是我阻止了一场灾难。可是一个女人封侯也太过惊世骇俗了吧？所以我附赠了陛下一个消息。什么消息？一个叛党谋逆的消息，正好还和仁安侯有关。啊！之前娘冲撞了安贵妃，本就是安贵妃有意所为，故意流掉那个孩子，所以栽赃到娘的头上。至于证据，我也交与陛下。昌平侯，想不明白就别想了，这些和你也没什么关系。今日就算你不来，朕也是要帮仁安侯和离的。多谢陛下。传朕口谕，昌平侯德行有愧，不堪为夫。朕特允仁安侯与其和离。侯爷，那咱们还能回昌平侯府吗？当然能了，不过这侯府除了空壳子，好像也没剩下什么。毕竟这侯爷10几年没有回去了，之前积攒下来那些，应该也没留下什么吧。杜桂英，你别得意，我还有战功，我还可以上阵杀敌，我迟早可以把家业挣回来。而你，不过是个半老徐娘，你这辈子注定孤独一生。谁说的注定孤独一生？陛下，臣特来请旨赐婚。陛下，我不想嫁人。哎，这儿大不中留啊！娘，
我知道，所以我是来请旨，入赘到仁安侯府的。恩师，你可想好了？臣已经思虑再三了，还请陛下成全。只是这一切还要看杜夫人的意思。娘，去吧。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